法国自普法战争战败后，法国面临严峻的政经挑战。首先，战败带来了沉重的赔款与领土丧失。法兰克福条约迫使法国向德国支付50亿法郎的巨额赔款，并割让阿尔萨斯和洛林2个重要工业区，对经济造成重大打击。法国的钢铁、煤矿等资源减少，工业实力一时受挫。政治上，第二帝国随着拿破仑3世的失败而垮台，取而代之的是第三共和国。然而，法国国内政治局势动荡不安，巴黎公社于1871年爆发，成为劳工与资本对立的缩影，最终被共和政府镇压，造成数万人死亡或流放，进一步加深国内矛盾。国际上，法国的战败使德国完成统一并成为欧洲的主导力量，而法国则陷入孤立，未重振国力。法国在接下来的数十年中推行现代化改革，集中发展经济和军事，并在外交上积极寻求盟友，为未来的复仇铺路。这一时期的法国政策就将箭头朝向远东拓展新局势，希望从海上形成一定的战略优势，对德国扳回一些局面。在遥远的亚东越南，1771年因西山起义，越王朝摇摇欲坠，向清廷求援，但清廷倾向西山政权，大越朝廷则委派使臣向法国求助，希望和法国缔结越法结盟条约，以割让国土为报酬，求法派兵。但当时的法国内政纷乱，国王路易16断头，新政权无暇东顾，结盟条约成空文，但却让法对越南有深刻的印象。1873年11月20日，法国2艘内河炮艇及100多名武装人员从大海进入越南红河，直接动武击溃7000多人越南守军，并攻占越南河内城。在越南，法军用先进的机械火炮面对冷兵器作战，尝到甜蜜的滋味。从此，法议会通过扩张武力经费，为了普法战争战败后的民族情绪寻找出口及经济利益，开始了这一场为了夺取利益的战争。法国商人带着武装团队及大量军火货物，在越南境内建起中继站办事处，俨然当成自己的地盘，傲慢践踏越南主权。越南王朝怒不可遏，但法人不知道已经激怒了在越南北部丛林的黑旗军，是由一群亡命之徒组成的。红河这条利益通道是黑旗军的衣食来源。刘永福率领黑旗军，受越南王朝招抚，帮助镇压越南境内的其他起义军。黑旗军是越南北部战斗力最强的中国雇佣兵。1873年12月21日，将带领法军人攻破了河内城的海军大尉安业围杀，这是法国人第一次在越南吃的大亏。从此，双方就开始一连串的纠葛及一系列的战争，来来往往，双方打了将近10多年的大小战争。因陆战未能迅速决胜败，法国极有意攻打福州或占领海南岛、舟山岛、台湾，以作为向清廷谈判索赔战争损失的筹码。远东清法战争就因此展开。1884年5月，法国远东舰队司令孤拔率领舰队来到福州的外海。此时福建的指挥团队有张佩纶、闽浙总督何景、福建巡抚张肇栋、福州船政大臣何如章、福州将军穆图善等。法国人为什么要打这场战争？简单的说，他们目的很清楚，要清廷支付赔款。法国远东舰队的任务就是打赢战争，好谈判。1884年8月5日，法国远东舰队副司令李士卑斯率领3艘战舰强攻基隆。法军先对基隆港东的大沙湾炮台开火，炮台营官将洪胜督炮还击，但3艘法舰火力猛烈，摧毁守军炮架，并引发一处弹药库爆炸。10点许，
法军派遣陆战队约200名由2沙湾登陆，午后再派水雷分队彻底破坏占领区内的炮台设施。法舰自8时开炮至中午12时，基隆炮台全毁。法舰队取得战略物质，也就是舰队的动力来源煤炭。清廷福州的指挥系统就显得纷乱模糊，任务是攻击或是防御还不很清楚。水师舰队甚至没有被要求加强戒备，任凭法舰溯闽江驶入马尾，以示友好。法国海军轻易在闽江各处打探地形，清廷的大员还派人到法国海军舰上寒暄问暖，倡导以和为贵。由此可知，这场战争的胜败已成定局。接下来就是法国海军司令孤拔把他的作战计划走完。8月23日上午9时30分，马江涨潮如期而至。孤拔下令各舰开始做战斗准备。9时45分，电报通知清廷之前，所有法国军舰都完成作战准备。到上午10点，向闽浙总督通报当天开战时间表。孤拔下第2道令，命令各级官兵直接在自己的岗位用餐，并要求随时紧盯旗舰的信号旗。诡异的是，法国当天开战的照会，直到中午才送到了福州。突然接到这样的军情，闽浙总督何景急得瑟瑟发抖，根本不知所措，只能下令电报通知马尾的张佩伦。谁知福州通往马尾的电报现出的故障。下午1点30分，法国军舰纷纷起锚，停泊在马江的船正水师各舰已察觉情形不对，张佩伦也观察发觉状况有变，突然想到派人搭乘火轮舢板前往对岸的闽海关，打探法国人的确切动静。当火轮舢板快速驶进江中，靠近法舰队司令孤拔所乘的沃尔达旗舰时，沃尔达旗舰上冉冉升起一面特殊的信号旗帜，即执行第1号作战命令。一眨眼的瞬间，江面出现2艘及45号、46号赶雷艇在水面飞驰，快速冲向当时是船正水师在马江面上最具实力的扬武舰和伏波舰。刹那间，法国海军第46号赶雷艇下午1点56分，成功的用赶雷击中了扬武舰左舷后方。这种武器是在长约10公尺的铁杆前端装置一枚15公斤炸药的水雷，用电线传导电力引爆。扬武舰是木质的舰体，无法承受水雷爆炸，被炸开一个致命的破洞，将水顺着破洞不断灌入舰内，舰体开始后倾。但扬武舰致力用侧舷火炮攻击法国旗舰沃尔达，2门100毫米口径的威斯沃斯火炮不屈不挠的还击，扬武舰不断后倾下沉，但仍在努力地往江边浅水区挪动，意图搁浅自救。开战不到1分钟，最后船正水师的旗舰还是无助地沉没在江水不深处。扬武号舰首上翘露出水面。下午1点56分的同时，法国海军第45号赶雷艇快速冲向任务目标所设定的炮舰伏波号。伏波号是船正建造的150马力炮舰，是当时马江上排水量仅次于扬武舰，但在同一时间遭到法军赶雷攻击后，伏波舰舱已经严重的灌水，虽然在舰管带指挥下开动起来。此后，伏波炮舰并没有向法舰开炮，而是离开战场往马江上游的临浦方向艰困地航去。船正水师小炮艇1星号战前停泊在伏波舰旁，也随着伏波退出了战场。在船正附近的江面上，还有另外一组船正水师的军舰，即炮舰福星和文字船福盛、舰盛。小炮舰福星开足马力，在管带陈英慷慨激昂指挥下，向法军旗舰尔达所在的方向飞速冲去。小炮舰福星下方的160公里口径威斯沃斯大炮装填弹药开火，突然从法舰上射来的一阵机关炮弹击中了他的胸膛，
阵亡时年仅28岁。二副六品军功张春发上前接替指挥，又被炮火击中殉难。三副五品军功王文继之也倒在了法剑哈奇开司机关炮在距离沃尔达舰很近的地方，福星号失去了航行动力。接下来的场面很难令人想象的残酷。法舰在近距离以疯狂的炮火摧残着这艘清廷军舰，福星舰的弹药舱爆炸，舰体倾斜，所有人员伤亡殆尽。法军开战之前，各舰所有的任务目标都已被分配设定，所以是在同一瞬间进行。1884年8月23日下午2点15分，马江江面上已经没有了清廷军舰的踪影，仅不到20分钟，船正水师几乎全军覆没。法军也有一项作战失误，野猫舰没有按照舰队司令孤拔的作战计划执行，即沃尔达旗舰的执行第1号作战令旗还没降下时，也就是45号、46号赶雷艇偷袭的守候，借着双方尚未开战的时刻，先让45号、46号赶雷艇迅速撤离到安全距离，才是第1号作战计划命令执行完毕。但45号、46号赶雷艇还未撤离到安全距离，沃尔达旗舰后方的野猫舰就提前开火。下午1点56分13秒，迫使舰队司令孤拔帕清舰回击，立即下令降下第1号作战计划执行令旗，让法军各舰同时炮火齐发。45号、46号赶雷艇是被自己或是敌方的炮弹击中，就不得而知。1884年8月23日下午2点15分，马江江面上已经没有了清廷军舰的踪影，仅不到20分钟，船正水师几乎全军覆没。孤拔下令舰队扫荡江面，并将闽江两岸所有军事设施及岸炮摧毁。傍晚4点55分，马江江面安静了下来。清法战争中最大的一场海战黯然落幕。这一场战役，孤拔耍诈胜之不武，而清军是败在这些大员遇到事情不知所措。孤拔知道，若依照给清廷的开战时间下午2点，法舰不一定能在第一时间将具有杀伤力的扬武舰及伏波舰给摧毁，所以在还不到下午2点，就派出2艘及45号、46号赶雷艇偷袭扬武舰及伏波舰，之后再以各舰火炮齐发，往清廷的大小舰艇区域炮轰，船正水师损失9艘军舰。无奈，这些中华的年轻精英就因此丧失生命，可考性命阵亡者约500余人。法军损失2艘赶雷艇，6人阵亡，受伤27人。这一场战役对孤拔而言，赢得并不光彩。当福星号已丧失功能时，却对舰艇非人道的狂轰滥炸，由此显示孤拔这人的冷血残暴。尽管法国海军在此战役中取得战术上的胜利，但战略与政治层面上的收获却相当有限，反而迎来清廷对其宣战。由此可知，此战并没有让法国得到谈判筹码，却暴露出法国国力的局限性。法国国内舆论对这场耗费大量资源的小规模战争感到不满，特别是在第三共和国面临国内政治不稳和经济压力的背景下，这场战争被视为不必要的开支。此外，法国未能彻底击败清廷或打到痛点，导致法国在东亚的长期利益未能完全保障，并且这些利益与战争付出的成本相比并不成正比，更暴露出其国力不足、国内支持乏力的问题，这为后续的殖民扩张埋下隐忧。总之，只为了在越南山头的纠纷而扩大了战场，
损人不利己，真是匪夷所思。清法马江海战期间，日本海军少校东乡平八郎作为观察员，乘坐天成舰近距离观战。这位日本海军少校东乡平八郎，10年后将是甲午战争日本舰队司令。这次经历对日本的海军发展和战略思维产生了深远影响。战略层面，东乡平八郎从法国海军对清廷福建水师的打击中，他注意到法国舰艇在火力配置、机动性及战术运用上的优势，特别是集中火力攻击敌方要害的战术运用。此外，他也看到清廷福建水师在指挥、战术协同的不足，认为军队现代化不仅仅是装备的升级，更需要在指挥体系和战略思维上进行革新。谢谢观看。历史很难有真相，只残留一点痕迹。